圈外侠，我是你的人，欢迎来到第六人格，我是你大的孩哥哥呀。最近第六人格皮肤的改名事件呢，好像引起了不小的反响哦。可能很多玩家没有注意到这些小细节，但是据我了解呀，也是有很多玩家对皮肤名字的更改表示不满。那么最近都是哪些皮肤进行了改名呢？我们一起来。好的，小伙伴们，这样的话我们也可以大概看出来呀，基本上是皮肤的名称里面带血呀或者是其他相关因素的名字呢都发生了很大的改变。但是有小伙伴跟我说，先知的雪雀好像没有改名字哦，但是这个雪雀是加了双引号的，所以小伙伴们觉得它我先不说了。而且这次的调整呢，不仅对皮肤的名字进行了调整，包括地下室的一些我们之前见到的斑驳的血迹呢也进行了清除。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地下室呢是非常的干净的。官方这边给的解释呢是出于对未成年人的身心健康发展呀。其实讲真的呀，第六人格已经两周年了，一路走来呢也是非常的不容易。从前期的内测到现在的这个情况，很多监管者的外观技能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这次皮肤的调整，小伙伴们觉得感觉怎么样呢？在视频下方留下你的想法吧。感谢关注、点赞、评论、转发加收藏。最后一个小彩蛋，别走开。你有红莲那个皮肤血扇吗？它刚出的那一天我第一天就抽到了。血扇？什么是血扇？红莲没有这个皮肤啊。差点忘了，他现在